硬挨着，我们硬挨着的，不要鼓了，鼓了，不要鼓了，走。当时我在那停车的时候，接着信号之下吧，我就看着在马路上呢，马路边的挡到里，我就喊着人开。我干嘛挡着在边上下班，我就问他，他就不干晓不？我把车停下来，我就接手机，一个信号之又没挡着，又没人在边的，我就守着他不？我在那里正好这个，我就把他带到口子上面，搞个凳子把他坐在，买奶子把他就买他等了，等个两个多小时，我没办法了，我就打110的电话。110正啊，那正啊，他们的帘子把他按下吧，110就告诉他，大概的地方就找到了。我是一个人正在应该在的呢，我觉得看着他了，他们的帘子打在信号中，我觉得要值得了。